这个小小的配件不定时进行清洗，发动机就会面临着报废。今天呢，接到了咱家粉丝给我留言，他是这么说的：你好师傅，我的车发动机声音特别的大，我该怎么修啊？不敢开了。下面呢，我就把这条维修发动机声音大的视频分享给老铁们。下面咱们仔细来听一下这台车发动机的声音。就是这种哗啦哗啦的异响声，仔细听，这个声音就是从这个位置传出来的。那么我们就把毛病直接锁定为这台车的正时链条与发动机的 VVT 可变正时轮传出来的哗啦哗啦的异响声。其实这种声音听起来很吓人，但是维修起来却很简单。现在大部分的车型都有 VVT 可变正时，如果您的车辆也出现了同样的异响声，那么你们都像我这么修。首先我们拆掉吞润轴电磁阀位置传感器，经过检查，这个吞润轴位置传感器的电磁阀工作正常，没有损坏。那么我们就把毛病直接锁定为这台车的机油油压控制阀出了问题。下面进行拆解。修理工修车必须找准问题再维修，千万不要给车主乱换配件。这台车的车主在当地维修，差点被大修了发动机。今天我来告诉大家，出现了这种哗啦哗啦的异响声，咱们只需把这个机油油压控制阀给它拆掉，然后推动控制阀后边这个按钮，看看这个机油油压控制阀是否工作正常。现在明显的就可以看出来，这个电磁阀里边不工作了，犯卡了。正常这里边是可以来回伸缩可以动的，咱们下一步的操作只需进行清洗，就能把这台车的问题解决。这个机油油压控制阀一旦堵塞了，犯卡了，它就不会给发动机的 VVT 轮以及正时链条包括吞润轴进行供油。它一旦不供油了，那么发动机就会出现像之前哗啦哗啦的异响声。看一下清洗完的效果，下面用手推动着后边电磁阀的按钮，明显的可以看到电磁阀内部来回进行伸缩，证明现在已经工作正常了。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问题，何必修的那么复杂？下面我们就把这个机油油压控制阀给它安装到车上，然后进行试车。我是来自辽宁省盘锦市的一名汽车修理工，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，尽量不换。说我为老铁们省了钱，你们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子吃，它不香吗？何苦多花冤枉钱？在这里也提醒一下老铁们，修车呀必须找准家。组装完毕，下面进行打车，咱们一起来听一下这台车修完之后的声音。启动。异响声消失，完美解决此故障。看到这里的老铁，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满意吗？